温哥华都会区区本拿比市北部的炼油厂被美国石油巨头收购，售价91亿美元，将于明天完成交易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10月30号周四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这家炼油厂是 BC 省仅有的2个炼油厂之一，而且是最大的，提供省内1/3的汽油和航空燃油。不知道这算不算是能源安全被进一步抓在了南方邻居手里？加拿大联邦政府已经在本月初批准了这项收购交易。BC 省可能再燃省选大战，如果第31号法案不能通过，即加快北海岸输电线路建设的法案，省长一比表示将解散议会提前大选。北海岸输电线路将为 BC 省西北部未来的资源项目提供电力支持，该项目耗资60亿加刀，关系到北部未来经济发展大约500亿的投资。目前执政党 NDP 在国会差一个席位过半，所以需要绿党的支持才能获得法案的通过。温哥华市市议会昨晚否决了降低选举投票年龄的提案。该动议要求省政府修改温哥华宪章，将该市的投票年龄降到16岁。以华裔市长为代表的多数党 ABC 议员投下了反对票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今天上午，神舟21号载人飞行任务新闻发布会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召开。经任务总指挥部研究决定，瞄准北京时间10月31日23时44分发射神舟21号载人飞船。北岸空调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，专门针对供暖热泵、通风、除湿空调等系统提供完整解决方案，整体安装、调试、检修和服务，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免费上门评估吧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